哎，大家好，今天我很高兴，高兴的一件事情就是，我终于我是偶然在网上寻找找看有没有翻墙软件，给大陆的网友和朋友们使用的。过去呢，我电脑是有的，我在中国大陆几年前出差时候用过的，但是手机那时候我记得回美国以后也试过，好像手机不成功，要麻烦。又发给某个公司，他在你给他 email 地址，然后他再发给你的。但今天我在安卓软件上面，就是个谷歌的安卓软件上看到了有那个翻墙软件，有好几个，其中一个就是我经常用的，可能就这个吧，叫 Winkey VPN，这个就是属于一个，我这个是在 iPad 上有的，但名称一样，它名称稍微有点不一样。但是 WinKey VPN 都是这个名称，而三星、安卓也有，iPhone，苹果的 iPhone 里面，苹果 Store 里面也有。好吧，就这样，马上按掉了，我再把它点一下，那就这样，免费的，怎么使用？你下载以后，一下载以后基本上就是马上就安装了，安装以后只有。你打开它，它会有一个问你要哪个地方服务器？它设置在两个国家服务器，你随便点一个都可以。点好之后服务器，然后这上面有一个连接，它是英文的连接就是 connecting。你一连接好，这一连好的它就代替一个浏览器了。然后你再打开。上面输入其他任何地方，它都可以是说脸书啊。在中国大陆禁止的网站，你都可以看，很简单，照片都可以看，视频也可以看，好吧？就这样。今天我很高兴，所以我特意，我这是用自己安卓手机录制的 iPhone 的里面这个东西，你可以免费拿，名称大名称都是一样，都叫 Winkey VPN，中文可能意思就叫自由门吧，自由门软件、翻墙软件，啊。这两天大家放心用，我用过的。哎，这个软件是谁推荐的？是中国的国安的朋友推荐给我的。他们知道这个肯定可以翻越中国互联网监控的，强的，好吧？我就告诉大家，大家如果还有什么疑问，可以再继续来问我。但是我现在不知道，我还不知道这个方法，就是我把它下载以后。发给你，这个我还没掌握这个窍门，或许也可以的，但是我现在是目前为止还没把掌握，因为我是在那个手机下载的，怎么把这APP 发给你，我不知道这个，或许在电脑上下载或许可以，具体我不清楚，好吧，今天就先这样吧。